情。好，我们再看看下一个生活习惯是睡醒之后立刻就下床，会减少寿命吗？睡醒之后立刻下床这件事情，好像啊，年纪越来越大，然后有一些那个专家就会说，如果你一睡醒啊，其实也要给自己一点时间酝酿，然后不然就是稍微再躺一下冥想一下，不然就是坐起身来先打坐一下再下床。但现在人哪有那么多时间，上班都来不及，都睡过头了哈。所以睡醒之后立刻下床这个习惯是不好的，对不对？这个习惯是不好，但是就年轻人来说大概影响不大，除非有些女生有贫血或姿势性低血压的人，那这种人可能起床的时候你如果动作太快会不舒服。但是对于老人家，我常说，其实在我们临床里面常遇到很多老人家早上起来不小心就是头还很晕，四肢不一下来，一下就跌倒，跌倒就撞到，就头部外伤，甚至可能撞到之后比较严重，变成脑出血。所以其实这个基本上这个观念，就是说对现在开始慢慢养成。一醒来之后不要马上哦一股脑就准备冲出去。那尤其是如果有些老人家本身有什么肾上腺肥大，他本身晚上又有在吃药的话，那会造成血压会更低。如果早上起来就想要去尿尿的话，可能真的一个步态不稳，头就晕就会受伤。是要慢慢的爬出来。对，这个是很重要的。OK， 罗医师有没有建议？我本身哈，虽然我也不太老了，我本身也不太一起床，我不没有马上起床。的确哈，因为我会时间抓多一点。刚主持人苏也提到，就是说你时间抓太紧了，变成你一起床要赶快做很多事，那抓个空个15到20分钟。我一起床的时候，虽然也是懒洋洋的哈，那当然我有个坏习惯，又是看电视啊哈。看电视当中呢，我就会动一动啊，哈，拉拉筋啊，哈，那我发现哎，我们有时候我们有一些老中医啊，他们都会起床的时候，他们在床上都大概做了40分钟的运动，对，做就是拍拍手，拍拍敲敲头啊，拍拍耳朵，对，搓搓耳朵。然后弯弯腰啦，然后大腿抬一抬哈，抬高，哎，他发现他的精神就很好。那起床之后，他也没有马上去厕所，他去墙壁去敲一敲墙壁，哦，身体去撞墙壁，背啊背部，背部去撞，好，背部去靠墙壁，哎，他就是这样震动当中哈，对，他的这种舒筋活络哈，通畅气血。我是讲老中医都叫厉害，起来就去撞墙。对，我们看过这样子，真的，哎，他们头他们也有做一些拍打功，都还不错。那刚才补充王医师提到这个，就因为我们老人家基本上。尤其是半夜的时候，他可能上床夜尿的时候，哎，发现他的血液都比较粘稠。现在医学研究他比较粘稠，那尤其心血管、心脑血管疾病的人，可能就有比较风险，有一些风险啊。那所以起床的时候，尤其是你有姿态性的低血压，就要特别注意你的姿态改变，马上从躺着变成坐着，那你的血压可能都马上会做一个快速的变化，对我们这个老人家或许是不太好的哈。所以尤其是老人家在冬天的时候，最好在床上先做一些舒缓的动作，拉拉筋，我想是蛮有帮助的。是，好，所以急着起来不太好了，真的不好。而且大家刚刚一直都讲老人家，就以为现在年轻人没风险，可是事实上你大家都知道，最近几年来心血管疾病是年轻化很明显的。所以像之前就有一个，他才40多岁啊，科技人啊，他之前可能本来就有一点高血压的问题，那也有小中风过，那有一可是他还是没有改变他的生活习惯，因为每天就是这么多事要做。那有一个冬天呢，他一样，他就是非常紧张，本来已经觉得很累，然后啊，过一样跟我们一样啊，时间过了，一翻开棉被踏下床，马上冷空气一吹，他就半边麻痹，然后瘫倒在地上，赶快送医，就是中风了。那一样的，所以说大家以为说那是老年人专利，但是如果你是年轻人，并且你有这些心血管问题，甚至你已经曾经有过一次的那种所谓的缺血性的中风或什么这样，你一定要特别仔细。我跟大家讲三件事情你要做。第一个是起床的时候啊，其实真的我觉得很奇怪，因为没有风险的人反而不想起床，像我们小时候爸爸妈妈怎么叫都不想起来，有没有啊？风险高的人都会很急着爬起来，不要，你就是先慢慢起来。并且他们会说坐在床边，稍微坐在床边确定很没问题之后再站起来。第二个，尤其是冬天，你旁边要放一件小外套，你出来的时候先把外套拎起来就是保暖，然后再去找衣服，不要想说啊从那里面冷的要死然后开始找衣服要穿，没有，你就旁边放一件小外套先套上外套去。那第三个是他们不建议，有些人喜欢起床就喝那个浓茶或浓咖啡，他说如果你是年纪大，你心血管情况比这不好的，你有时候喝这种很浓的茶浓的咖啡反而可能会刺激，过度刺激反而会造成其他的危险发生。所以你这个时候可能就是喝一杯开水就好了，先不要喝那么刺激性的东西，这些事情做好。对，好，喝300cc 的温开水，温开水，温开水。好，再来是上厕所坐着比蹲着容易排便吗？哦，这个也有影响吗？哦，这个坐姿也有影响。一般我们其实台湾的马桶，大家现在都是属于坐式的马桶，那其实大家也比较习惯用坐着。可是我就我们所谓的医学上面的力学原理的话，
蹲着的话，其实肚子的压力可以比较有压力，就是跟有点蹲，就是蹲马步。对，可是一般人如果习惯你坐着的话，那个也要很好的腿力才行。对，所以说基本上已经习惯是坐着的人，反而你就要去蹲着，反而没办法。最常见就是小朋友在家都是用坐式的马桶，去上幼稚园的时候，对，他就没办法，变成他给他一个小个小椅子，然后跨着。所以就是这基本上说是一个习惯的问题。所以我们常说，其实如果说以只要你能够排便顺畅，其实坐着跟蹲着差别不大。但是如果习惯坐着，大概你用蹲着的话，可能会大不出来。哦，好。但以前的人就比较常是蹲的，那以前人腿力比较好，对，蹲马步。好，那现在的人就是缺乏训练，习惯啊。而且现在你想想看，女生我们穿高跟鞋，你叫我们蹲着上厕所人道吗？是不是？有那个设计可以让你放高跟鞋，真的吗？对，有一个设计，它后面有倾斜的角度。对啊，不然你知道吗？如果真的必须蹲着，卡隆皮皮床。真的会抖哎！女孩子在外面上厕所，不是怕那个坐垫不卫生吗？都蹲着嘛，所以可以是可以看一下是不是比较好排便。那罗医师，你觉得蹲着跟坐着哪一种比较帮助排便？这个有研究哈，基本上你只要排便，你的肠道蠕动不是很顺畅的时候，发现你用蹲的时候哈，因为我们的腹部的负压会瞬时会比较提高，所以让你排便的功能会比较好，有这种研究了哈。不过那我们坐的实际上也可以啊，你稍微身体前仰的时候，你的负压一样有达到这种增加的作用，那应该排便也比较有帮助。哦，那事实上我们在外面，我本身在外面，我发现我用蹲的时候，我可以很快解便，而且真我感觉是有帮助了。哦，好，那如果说我们大部分都是坐着式的这种马桶，那坐着有一种有什么正确的做法吗？对，我们上厕所哈，这样子说排便的习惯嘛哈。第一个就是说，第一个排便的时候跟尿尿一样，不要讲话哈，就是唇齿哈闭合哈。我们叫做肾主二阴哈。你在排便大小便的时候绝对不要讲话哈，就是小便的时候我们男生会聊聊天哈，像这种不好的习惯。排便也是，其实女生也会，我们隔着一间在聊天，隔音也可以啊。在办公室的厕所，女生都在讲八卦，会被隔壁的听到。对，那第二说，我们觉得尽量是闭口哈，就是我们这样不要讲话。第二呢，就是我们尽量要专心排便，哦，尽量不要看书报，因为你在看书报的时候，事实上，因为我们的意识可以控制我们的肛门的括约肌，哈，当你在看书报的时候，像你那边没办法太出力的，哦，所以是没有达到一种专心，对，所以要专心看书报，是不是也可能少一些会比较好？好，第三个就是说不要蹲太久。有时候在马桶闭目沉思，今天要忙什么，一蹲就是半小时哈。就有研究过，对我们的肛门附近的肌肉血管，甚至容易造成肛门的这种静脉曲张，甚至括约肌的松弛，都有这种研究。所以我们排便大概就是10到20分钟内，不要蹲太久，这应该是比较建议的。是，而且最后一个就是不要太用力，太用力的时候，我们肛门的压力会顿时上升，那对我们中医就是脾气下陷。就像排便怎么让肛门快掉出来的感觉哈，那这个也可能要注意。OK， 好，所以，对于现代人来说，好好上个厕所其实也不容易哎，真的超难的，因为每个人都有时候甚至我们从小就是因为上厕所不容易，以至于现在小朋友排便就开始有问题，因为他们在外面闲张，在家里没时间，对，所以于是乎可能一个礼拜上一次便便，所以他们就发现小朋友急性腹痛送医最常见的原因是什么？便便太多，大便不顺，满肚子大便。对，这个在我们门诊的基层医疗看到很多。那补充一点，就基本上有便意就要去排便。哦，很多人哦，我们都有便意有尿意就要去排便。你不要说，等一下，忍了30秒之后发现那个便意不见了，那你可能又冷下去了，所以第一个只要有便意，记得一定要去排便。那当然啦，多喝水，多吃有纤维的蔬菜水果，那多做运动，尤其是有能够到腹部的运动，这样大家排便才会顺畅。是，我们讲到纤维的食物，纤维太粗也不行哦。纤维如果太粗的话，有时候有些人胃壁比较薄，或者有些胃溃疡的话，他可能会比较不舒服。那可能这时候摄取一些水溶性的维生素，包括一些蒟蒻类的那些东西的话，那可能会对排便比较帮助。是，好，所以不管呢，用什么方法，你觉得你排便都不太顺的话，请问有没有可以用中医来调理的？身体站着，我们整个脚的身体的重量是平均在脚的上面。哦，那就是以一倍的力量，一倍的体重。当你开始走的话，会到1.5倍。哦，那如果你爬楼梯的话，可能会变3倍；往下楼梯的话，可能会变成6倍。所以，如果就脚掌的压力而言的话，其实。